一直以来，我都常唱节奏比较慢的歌曲。我还是在。这一次，我要给自己全新的尝试，所以我要跟抒情歌曲说声拜拜。所以我选唱了一首 R&B 比较浓的《爱爱爱》啦啦啦啦啦。爱对我来说非常重要哦。如果这个世界上少了爱的话，世界就会变得很空虚。所以我要趁着这个机会把这首歌献给大家哦，希望大家能体会到爱的感觉。爱在张富龙满怀，爱爱爱。在哪里就在第一个头，谁在哪里点卖第一只紫鱼菜，我在车里牵拐更乖，见过电影里面人家的爱，更想去看海，尝过人家的爱更想早爱，你哭起来我笑起来，都为了爱爱爱，有一天分开次还找不到爱，花不开树不败，还是更畅快，爱还是会期待，还是觉得孤单太失败，哦哦哦，爱孤单，挥不出满天满地的真爱，买不起满街口袋的品牌，你们起来我笑起来，可以爱会不会整个时代只有一个告白，谁不爱或不存在，不明不白不分好歹，都为了爱爱爱，有一天分开次还找不到爱，花不开树不败，还是更畅快，爱还是会期待，还是觉得孤单太失败，我、哦哦、爱孤单。富龙，我先听讲一讲你在这首歌的诠释。我觉得你在开头的第一个音的在那个到底是要唱气音还是你要唱它的准音，完全给我感觉你是飘了，这个音准就已经很离谱了。那到副歌的部分还有一部分就还是有一点尾音一些抖，那这样的一些旋律的你在唱法上要节奏更加清明一点 OK。 Isaac声音的就是抖音的部分太多了啦，整首歌一直在抖很多，那其实这样的演唱方式不代表它很松，那反而我想讲的声音又不松，抖音又很多，那站在舞台上需要很多的光彩，你还不够。我觉得你低音的处理的部分我不是很喜欢，因为你很喜欢嘴嘴这样的方式，你懂吗？其实听起来那个低音太重了，人家会听不到你在唱什么、哦、加油。好，是啊，是啊，我是觉得声音还蛮有特色的哈，然后我是有一个建议的，你麦太靠近了，所以变成所有的字都糊在一起，然后很重，听他们噗噗噗噗这样子，所以这首歌就不够清晰。好 ，OK。好，谢谢老师。评审请打分：谢彩云六分，林生明六分，汤小康六分，管启源6.5分，总分是。24.5分，要为 Isaac 加分，方法很简单，只要拨打他支持的线1371或输入 Isaac 再传送到33399就可以了。
其实刚刚那首爱爱爱呢，让我想起早期一首流行歌曲了，就是对你爱爱爱不完，也是有很多爱爱爱的、对，我想起这位天王啊，很早以前就发生了这个酒店亲密照事件，差一点就毁了他的事业了。看来酒店是很危险的地方，因为马来西亚也有人中招呢。对对对对，没错。所以呢，成年人一定要为自己负责任，不要以为一句哦，我以前很天真很傻就可以了事了。对了，我觉得这些有色的新闻呢，有时候真的是不屑去纪念的哦。马上来看看 Eddie 的介绍片段。